最近，解放军的一篇技术论文披露了中美海军在南海上空的一场高风险对抗。2021年1月5日，在解放军进行南海演练期间，美军派出3架 P-8A 反潜巡逻机抵近侦察，并在东沙群岛以南海域布设声纳浮标进行反潜作业，试图收集解放军潜艇活动的信息。解放军迅速做出反击，派出军机进行电子对抗和驱离。当解放军侦察力量进入有效侦收距离时，美军机立即关闭浮标上行信号，并下传自毁指令，将浮标沉入海底自毁，防止泄密或被解放军打捞。论文分析指出，美军反潜巡逻机在南海频繁投放声纳浮标，对解放军进行侦察监视，目的是封堵和压制解放军水下兵力活动。为了应对美军威胁，解放军制定了一系列反制措施，包括采用专门的机载或舰载无线电干扰设备，平时干扰美军声纳浮标，战时掩护潜艇突破封锁，利用声诱饵模拟潜艇噪声特征，并通过自航式声干扰设备自主进行同频干扰，精准压制。